可以说参苓白术散作为补土生金的一个代表方，今天广泛应用于临床。今天呢，既有中成药，也可以入汤剂来进行加减调理。那这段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参苓白术散具体的应用方法，也就是参苓白术汤，可以针对于过敏性结肠炎，或者说是脾肺两虚、慢性消化不良、身体虚弱的这类人群，不分老幼，皆可以参考应用。有很多朋友呢没有中医基础，因此即使把方剂告诉给他，他也不是特别会用。那么这段视频呢，就详细跟大家分享有关于参苓白术汤它的加减以及剂量的一个参考应用之方。方剂的组成可以用党参15到20克，茯苓10到15克，炒白术12到18克，炒过的白扁豆20到30克，莲子肉8到10克。这个莲子肉呢，就是莲子把芯儿去掉了以后称之为莲子肉。炒山药15到30克，砂仁6到10克。如果个人想购买砂仁的话呢，一定要选择国产的这种阳春砂仁粒儿大、比较饱满的，价格虽然贵一点，但是疗效更好。薏仁15到30克，桔梗10到12克，炙甘草3到6克，大枣3到5枚，这么一个方剂所组成。这个方剂呢叫做参苓白术汤，实际上大家仔细分析得有1多半的中药都是药食同源。你比如说大枣，比如说山药，比如说砂仁，这也是常见的调料。薏米这是本身就是粮食，莲子也是粮食，白扁豆也是粮食，包括党参，我们经常吃的一些食品，包括吃的砂锅等等，都有党参作为调料。所以说这个方剂呢，它是一个药食同源之方。凡是带有药食同源这4个字或者是这么一个标签的中药或者是方剂，它起码说有一个寓意，就是呢非常安全，因为它平常当中老百姓就可以把这些中药呢作为食品经常食用。那么真正身体有问题的时候呢，往往把这些食品呢根据它的偏性，或者说根据它有一定的疗效，那么呢作为药品或者是加入方剂当中。所以说参苓白术汤这个方剂呢，它是一个药食同源之方。即使是你没有学过中医你只要身体虚弱、脾虚泄泻、消化不良，那么参苓白术汤就可以自己选购，自己应用没有问题，不用在医生指导之下应用也可以。因为中成药有个叫参苓白术散或者是参苓白术丸，它都是 OTC 用药，组方上来说你非常安全退一步讲的话，即使是你服用这个方剂或者是这个汤药没有很好疗效，那么起码说呢，它也不会伤害人的正气，也不会伤害人的健康。参苓白术汤这个方剂呢，它能健脾益气、和中渗湿，我又加了4个字，叫做培土生金。以前也跟大家分享过，也就是说这个方剂呢能够培固培健脾土。那么脾土得健，五行当中脾土能生肺金，因此呢它也能补肺气之不足。所以说它既能针对于一些慢性的消化不良、肠炎泄泻，也包括了过敏性的结肠炎同时甚至说这种脾虚型的胃12指肠的溃疡之症，也包括小儿的消化不良、腹泻之症，都有很好的补虚调理的作用。同时呢还能针对于脾不生津脾土不生肺金所导致的肺气虚、虚咳、咳嗽白痰这类体质呢，也可以从根本上加以调理。这个方剂呢更多体现的是一个治病求本的这么一个寓意，当然了它见效呢也稍微慢一点那么在主症上来说，只要是有食少、便溏，或者说是有点泄泻，甚至说是出现点呕吐，同时呢伴有四肢乏力、形体消瘦、胸脘闷胀、消化不良、面色萎黄
脸色比较差。那么这类体质患者呢，舌色比较淡红，舌苔也比较白，脉象呢细软或者是虚缓。